秦佑，你会把他吓得干嘛？秦佑，你怎么了？车钥匙给我。你要干嘛？我叫你车钥匙给我。秦佑，你要去哪？秦佑。这样开车很危险的，秦佑，你开这么快干嘛呢？你现在到底想开去哪？去天涯海角，去一个谁都不认识我的地方，去一个我可以简单爱你的地方啊！秦佑，你先别气。秦佑，你到底怎么了？你不觉得我像笨蛋一样吗？说什么天涯海角，我这样一路看你，根本就是个笨蛋啊！我就是傻瓜一样，我到底在干什么？你别气了，你别气了。到天涯还是海角，我都会在你身边的，好不好？你先冷静下来，先冷静下来，冷静下来。解决的，你先别哭。就算现在做不出你爸的料理，我可以去跟我爸谈。你相信我，我想有爸他应该会懂，他会懂的。好，你别哭了，你别难过了。